大家好，今天我这辆车呢，算是真正意义上的第一次出来骑。刚出门的时候就遇到2个异响，然后呢，就借此机会呢，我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异响啊，一般是怎么判断和解决的。第一个异响就是那种明显的碳纤维摩擦的声音。我最开始啊，我骑车的时候，我感觉这个声音在头管附近，我就想，我摇车一下，看这个声音它应该会大一点，我看一下它到底在哪里。然后呢，我站起来一摇，发现这个声音没有了。我一想，那应该就是在坐管这里。然后呢，我又站起来啊，反复摇了几次，每次站起来这个声音就没有了，那我就确定了。骑了1个多小时，这个声音呢，慢慢就没有了，这个属于磨合的问题。第二个呢是属于链条的问题，链条我的大盘挂这个大飞，最后几档的时候有这种打铁的声音。一开始啊，我以为这个也是磨合的问题，我说还再骑一会儿看看。结果骑了这1个多小时了，还是有这个问题。然后我就停下来，我把那个后拨上的那个旋钮，我旋了半圈，然后再骑上看，然后这个声音我感觉好像稍微轻了一下。然后我又旋了半圈，然后又轻了一下，但是呢还存在。然后我再接着旋了大半圈，直到这个声音最后消失了。这2个异响的案例啊，就是第一个，你怎么去判断你这个异响的位置；第二个就是遇到这种异响你怎么去解决。我这2个我觉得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